好，各位先生、各位评判老师好哈。很感谢信义房屋有给我这个计划，参加个人逐梦的计划哈。我的提案的名称呢是偏乡自学的带领孩子怎么样有效的学习的方法、工具跟内容。我是陈瑞仪，这是我个人的简历哈，请各位参考一下就好了。这个计划的动机是什么呢？就是我个人呢做数位教材20多年哈，在退休的这个年纪呢，思考着如何贡献我们的下一代啊，为着孩子的学习呢留下美好的过程，还有推广孩子主动学习的态度啊，孩子能够开心的、快乐的学习，是我们最大的目标。为什么我们不选择均一这样非常完整而且专业的平台呢？因为基于我们教学的多年的经验，学习的关键呢在于态度，而正确的态度呢在于主动的态度。另外一件事情呢，就是记忆需要过程为骨，内容为肉，而且养成很好的习惯。在这个图里边呢，我们就知道主动跟习惯，它变成是我们这一栋大楼的基地，最坚实的基础。然后以过程为骨，以内容为肉，就可以建造成这栋大楼。要把这些建造的这些东西组合起来，达到一定的学习成就呢，我们需要有一个工具。OK， 好，那这个工具是什么呢？我们就开始去寻找这个工具。我们学习的工具呢，对我长期教学的过程来讲，我觉得要有7个要求。第一个是能够完整的表达课程的内容，像我是教数学的，所以我们就能够用那个工具去表达我们的数学的完整的内容。第二个呢，能够提示学习者怎么样学习的提示。OK， 那他的思路是什么样子？可以提示他这个问题怎么样去解决。还有携带要很方便，实现 anytime anywhere 的学习，就是它到处都可以。那我们知道现在手机最方便，平板也很多，对不对？所以我们就可以利用这些所有的载具，去学习，在任何时刻、任何地点学习。可以联网。为什么要联网呢？因为他在第一次上课的时候需要老师引导他，所以我们呢很多课程呢都已经录到网络上面去了，而且有详细的解说。那同学弄懂了之后呢，就可以不用上网了，就可以在第2次学习的时候、第3次学习的时候，直接在没有联网的情况底下学习。好，那第5个呢是结合主动的学习的概念。这些学习者呢会被安排着他自己安排下一个学程。某一些内容要在什么时段再复习一次，我们等一下会详细的解说。然后第6呢是提示学习者的每日的进度，包含新的进度跟旧的进度，他不用再去记在书本上面的，我们的工具上面呢会直接的提示他今天你要学什么，而且要学什么的内容是你今天是你在某一天时间点在这之前内定的。 OK， 好，也就是完成主动学习的概念。第7个呢，能够有网络的资源随时的更新。我们来看学习的工具，我们说我们的重点就是要做我们上一页的这一些，要完成我们的7个要求。好，所以我们的学习的工具呢是第一个，首先呈现课程重点 ，OK， 跟它的练习的题目 ，OK。那第2个部分呢是重点的提示和解题的步骤，这些都是有关内容跟提示的部分。那背面呢，它是重点，就是内容的重现，还有参考的答案，这个也算是在提示里面。然后这里还标一个4。的原因呢，是因为我们在影音里边的讲解跟这个参考的例题的这些详解呢，其实是大部分是一样的，除非有一些我在影音里边会再增添一些。好，那其他的内容呢都摆在这里了，所以呢，同学可以在学习的第2遍以后呢就不用上网了。我们在第4跟第7这2个呢是需要上网的，是需要有网络连结的。
好，那这个4就是老师的讲解，那7呢也是老师的讲解，可是它是针对该一个单元的重要的观念去讲解的哈，这跟我们这个题目呢是配合起来的。好，那我们说载具随时啊到处都可以啊，对不对？我们的载具呢可以是手机、平板、电脑，只要是3C 产品可以联网的啊，有萤幕可以显示的，大概都可以。我们把重点呢摆在第5跟第6，我们来看第5跟第6是什么？第5是主动，第6是进度。好，主动学习。我们来看看我们的工具里边呢，最下面有一个时程表、时程安排表。这时程安排表呢，在同学每一次学习的过程当中呢，他就会学习完了，他就会去问自己，主动的去安排，我到底这个内容要在什么时间点以后再看一遍啊？这就符合我们大脑遗忘的曲线哦，因为在心理学里面呢，都有一张遗忘曲线图，它也有标示说，如果你按照一定的时程去复习的时候，你就不会忘记，对不对？你就会保持在保持在高成就区。OK， 好，所以我们配合着这个大脑遗忘的曲线呢，每一次学习完的内容，我们学习者就会主动的去安排我下一个学习的日子是在什么日子 ，OK， 而且非常简单哦，它是一贯性的 ，OK， 然后制定学习者主动的去制定那一些学习内容的时候，好，我们就会有一个结果，时间一到就会出现在当天的每日进度表上面 ，OK， 那他只要把当天的每日进度再看一遍就可以了，那当然要有学习方面的讲究啦，那我们会在一些主动学习的讲座里边呢来说明，这样子。好，经过这样的过程呢，我们知道他的学习的内容就可以维持在高学习成就区，而且呢可以不限次数的进行下一次的复习，而且每一次的复习都是依照你的定的时程去做的每日的进度。OK， 那就很自然而然的，它就会维持在那个所有的学习内容都会维持在高学习成就区。我们学习的成果呢，预计会有能够连串的主动学习，完成学习周期、记忆周期，记到大脑里边去，能够快速的复习，节省时间。因为我们知道第一遍学习很慢，可是第二遍当他了解了以后，第二遍、第三遍就会很快，好，所以我们第二遍、第三遍是不用上网的 ，OK。那接着呢是简单的时间管理，什么叫简单的时间管理呢？因为他每一次都会去判断我下一次要学习什么时候，而且每日的进度都会排好了，所以呢，他就可以很简单的，我每天利用一些零碎的时间，化整为零的去学习啊，2分钟、3分钟、5分钟、10分钟，其实都可以。OK， 那他可以脱离网络。第一遍当然要，你也可以选择不要听老师讲解，但当然第一遍老师都建议说，到网络上面去听老师的讲解。好，那第二遍呢？第二遍就不用了。好，所以是不必上网去做复习的动作。OK， 不必上网。啊，那接着呢，可以实现那个随时随地的学习。好，而且呢，网络我们会在更新版都放在网站上面去，所以呢，孩子们学习者只要上网络去下载新的课程，就可以了。OK， 而且直接装到他的 APP 上面去。好，那他会很快的，而且很有趣的去学习。学习的成就呢，自然就亮丽。我们执行的对象呢，有偏乡学校，在城市里边的各个客服的单位、基金会，他那些客服的团体。同时呢，我们会在邻里社区办理推广一些主动学习的讲座。我们的第一个阶段的内容呢是国中，虽然我是数学老师，但是当我们数学做完或者是做到某一个阶段之后，我们其他的课程呢其实是可以放到这个系统里边去的，只要是记忆整合的课程都可以。那我们知道学问不外乎整合，就是你要了解它的基本的概念，还有基本的定义定理，还有就是例题练习，
对不对？这些都可以整合到我们的那个课程里边去。然后第二个阶段呢是国小，我们执行的计划呢，1个月完成1个单元的制作，每一个月有一个社区的主动学习的讲座，请各位同学各位先生呢去看一下我们的讲座的海报，在附件1。那每一个月呢拜访一家偏乡的学校或客户单位，这是附件2访谈的记录。那初期呢3个月完成网络的规划跟初步的网站的建构，时间表请你各位老师呢去参考一下附件3。每个单元完成都会通知相关的单位，而且征求使用的回馈，这对我们来讲是非常重要的，因为我们在人力缺乏的情况底下，我们的错误我们需要由各个单位呢去帮我们完成这个精确的校正，所以需要征求回馈，请各位老师参考附件4的回馈表。网站完成之后呢会增加捐款，我们希望中小企业可以捐款，个人公司都可以捐款，有一个捐款的专业。然后我们会出版主动学习的推广手册，就是主动学习的手册，让学习者能够依照我们所建议的主动学习的方式去建立他自己的学习的系统。我们待解决的问题呢当然是人力的问题，老师、助理跟网管。我们的物力呢缺乏电脑，我们现在用很旧的电脑在做。那网络我们向 Google 申请，那当然需要一点点费用。那场地就是我们的客厅咯。为什么呢？因为网络的一些大企业公司都是由车库开始的，例如微软Google Facebook 等等都是。好，我们人员的分工，有教师是专职的，助理是专职的，网管是兼职的，为了节省成本。那网管兼职也有一些考量，因为他不需要做很多事情，我们是透过 Google 的那个网页空间，有很多东西呢 Google 都帮我们做好了，那他只要负责做一些内容的更新，还有学员的通知之类的，这个右半部呢就是我们那个各个人员的职务的分工的内容。 OK， 那很重要就是课程志工。课程志工我们之前有很多学生，我们可以把他征求他们的意见，把他们叫来当课程志工。 OK， 来回报课程的录音上的错误录影上的错误内容上面的修正点点或课程的建议，还有辅导新的志工。这是我们的经费预算，年度预算大概100万。 OK， 那这经费要从哪边来呢？要从信义计划，或者是企业捐款、个人捐赞助这样子。好，然后募款的目标呢，第1年是100万。好，这是 Q&A 的时间，各位老师评审可以问问题咯。感谢聆听。最后我们只有一件事，就是忘记背后，努力面前的，向着标杆竭力追求。